恒大拖中元素，施永青话真系冻过水。大陆公安开始攻入香港，国安法吓走日企，作黑衫旁听都被判刑。大家好，今日是香港时间7月27号星期四，我是荣恩。节目开始之前提提大家，我们的节目除了在 YouTube 播出外，还会在干净世界这个新平台播出，条link在这条影片的下面可以找到。报道真相，针砭时弊，需要勇气，更加需要你们的大力支持。记得 like, share, subscribe, 多些留言和按下个 super thanks。作为大陆最大的发展商之一，日前恒大公布业绩，负债高达 2.4 万亿，相当于一年香港的 GDP。而这个 2.4 万亿，其中部分并非来自银行的借债，而是拖欠其他商家的款项。这笔拖数之巨大，令中原地产创办人施永青亦成为受害人。大陆龙头房地产商中国恒大本月公布迟来的业绩报告，称两年净亏损超过8000亿元人民币，负债总额高达 2.4 万亿，震惊中外。事实上，整个大陆房地产业目前都步入寒冬期。过去数十年，大部分的大陆发展商都是借上借，即是以杠杆来发大财。对于今次恒大爆煲，施永青在节目中表示，同恒大搵食的很多行家都被拖死了，中原算被拖得少，因为在大陆的售楼生意中原都入不到位。他说大陆同事希望他动用人脉想办法进入恒大的 approve list， 请中原做主要代理或独家代理。他庆幸到好彩我们入不到。不过因为中原在香港是地产代理行业的龙头，因此恒大不得不将在港项目委托给中原。施永青说，单计香港，恒大欠我们集团1亿几，连同内地起码3亿。他说目前中原有3万员工，等于许家印欠每个员工1万元。2.4 万亿如果均摊给全中国人，每人差不多要负担1700元，其实不少数的。建航母可以起48艘，打牌仗要找他算账。对于中原能否追回恒大拖欠的款项，施永青认为机会微，因为要看国家取态。他说普通百姓给了钱，对方没交楼，如果不安抚他们，他们会维权示威，造成社会不稳，所以当局第一件事要确保可以如期交楼。他说我们在某些地方打赢了官司，钱都扣了，冻结了，最后国家说你不可以冻结，因为这笔钱要优先拿来起楼，起完楼再还给银行，之后是那些有抵押品揸住在手的公司，你们这些排最尾，所以收不收得回都好成问题。他补充说，一般的估计，国家不想恒大死，就是要他继续起楼，要他完成这些国家任务，至于欠我们的钱真是冻过水。去年警务处大嗌招警察难，接住11月就在内地办内地大学招募快线，安排内地港生可即场轮选投考警队。26号保安局向立法会提交文件指，到上月为止已经收到447份申请，现时有128名内地港生成功通过警员轮选程序，最快可于7月31号，即是下星期一就成功获聘任为警员。其实到底是香港招警察难，定是大换血的第一步呢？2019年的时候，不少香港市民已经发现，当时有身穿香港警察制服的警察，面对讲广东话的香港市民，似乎毫无反应。当时已经有很多人怀疑，这班人是由大陆调来的公安扮香港警察。他们根本就不懂听广东话，所以市民跟他们讲话时，他们毫无反应。现在好了，连办都懒得办了，名正言顺堂而皇之落来香港。警务处虽然称是内地港生，但是不是真正的香港人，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有网民直言，中学时几个回大陆读书的朋友都选择在大陆继续做事结婚生仔，好少听到会回流回来香港的。如果想在香港做警察，做乜回大陆读书甘于回曲折，直接读艺津就得了。亦有网民留言爆料话，有内地港生话，所有港生都会受到邀请报名加入香港纪律部队，而家内地面试就算吃见都可能被录取，不报名会有人找你倾偈，话可能会影响毕业，但目前未知此事是否属实。好多网民担心大祸，香港进一步公安化，累上年代恐重临香港，睇嚟以后要带定多啲红包出街了。有市民就问，佢哋会唔会循循下句踎喺条街度？另外查证时，如果市民不讲煲东瓜，会不会构成辱警罪？
睇怕第日除咗要带红包出街，仲要练好啲普通话，否则到时话你狱警就大镬啦。仲有市民讽刺表示，期待新警同旧警打成一片，到时就热闹啦。嗱，香港警察记得要好好尊重内地港生班嘅准警察啦。如果唔系，分分钟告你歧视噶，最好连管理层都换埋 ，ICAC 都死埋，又变翻六七十年代嘅香港，到时唔方唔美嚟啦。七月初，日本驻香港总领事馆等机构对在港日资营商环境进行调查，结果显示日企对香港经济前景十分之悲观，称国安法为营商带来太多不确定因素，令在港嘅日资公司人心惶惶。第十二期在港日资营商环境调查报告24号出炉，主办方共收到241间在港日资企业嘅问卷回复。结果显示，有 45.2% 的企业对国安法表示担忧，比上一次调查高出 4.5%。有近70%企业忧虑国安法会令人才外流，导致人才储备不足以及增加招聘难度。亦有过半企业担心国安法会令资讯被限制，失去法治及司法独立。调查显示，有 33.6% 企业反映人才流失。当中有 44.8% 企业指出未能确保填补人才流失的空缺，其中包装、销售及工程业的人才流失数量最多。53%企业对香港前景十分之悲观，认为香港人流无法回复疫情之前。香港是大陆货物最大的转口港，有近50%日企认为中国经济衰弱引致进出口的盈利减少，有近11%企业考虑缩减香港办公室规模，亦有企业打算撤离香港。一位化名为原子先生的驻港日媒记者向自由亚洲电台表示，日资公司一直视香港为进入中国市场的窗口，在港设分公司除了有利可图，还可以获得中国资讯，但目前香港的资讯不再流通，香港的角色渐渐消失，国安法为营商带来太多不确定因素，企业担心在港职员被捕，所以每个企业都人心惶惶。原子先生拥有丰富的大陆采访经验，他认为今年在香港采访已深深感受到香港的转变，留意到有些话题是不能触及的，整个城市弥漫着白色恐怖，这些情况过往只会在内地发生。他说，一旦香港与大陆完全看齐，香港的窗口角色完全消失时，在港日企将撤出香港。有评论形容目前香港社会，感叹中共用流民方式强行统治香港，不是将香港变好，而是将香港变差。在英国统治时期，香港可以同普世价值接轨，融入西方文明，进而发展成为国际城市。现在共产党殖民香港，尤其国安法后，在香港进行一系列去国际化运动，让香港同世界脱轨，迫使外企一间接一间离开。一名53岁前公务员于2021年12月期间，因为4度身穿黑色衣物同戴黑色帽入法庭，旁听反修例及国安法案件审讯而被控罪。7月26号，佢喺高等法院承认藐视法庭，被判囚2个月、缓刑2年及需支付讼费31万。据悉，呢名化名为 S 嘅前公务员曾出示医生证明，证实自己自2011年起确诊抑郁症。需服用安眠药及抗抑郁药，他的病情在最近几年恶化，自2021年起情绪波动、压力等因素亦会加剧其头部皮肤病病情。平时在公众场合，他亦会戴帽来遮挡其额头皮肤状况。可惜控方律政司在庭上指，旁听师本身已属一种抗议手法，又以测试法庭的限制。这次是律政司首次以藐视法庭对旁听师作出检控，事件引发网民热议，有网民质疑旁听属抗议手法，不明白点在哪。有网民就跟帖表示，当你明白日本得一个党之后就会明白了。还有网民反问，旁听有颜色 dress code 的吗？法官好像都是着黑衫的，难道个法官都是愿抗议？有网民就讽刺表示，未来新香港连颜色都可以成为入罪的理由，不如立法禁黑衫黑裤啦。第日连出席丧礼都不准着黑衫，规定入法庭时男要着礼服，女要着婚纱，以示尊重。还有网民感叹，无敌恶法，呼吸大啖啲都可以判你有罪，一旦定罪31万又可以代代平安，港共政权无耻之极。好，今日的香港头条就到呢度，多谢你的收睇，我哋听日见。